Hello， 是微微观众，欢迎收看 Nice Core 好和弦。今天我们要来看2018年第二季最成功的 YouTube 广告，然后讨论一下影片音效设计的技巧。这个影片是由好和弦 nicecore.com 免费提供给你。如果你觉得好和弦的课程有帮助到你，请你考虑购买好和弦的9个家庭号大包装，以实际行动支持好和弦。如果你是在大陆地区，欢迎到大陆代理商上和弦网站购买大包装们哦。YouTube 在前几天公布了2018年第二季最成功的广告排行榜，并且写了 email 给我，想要请我做一个关于这些广告的音乐分析影片。所以在今天这一集跟也许下一集，我们就要来小小的讨论一下关于这5支广告的音乐的事情咯。今天我想要把焦点放在本季的冠军影片就好。排行榜上第1名的广告是台湾之星的是你给我们撼动的力量，整部广告只有90秒而已，所以我现在要从头到尾放这部影片一次。如果你已经看过了的话，欢迎跳过，我们90秒之后见哦。既然广告的标题叫做是你给我们撼动的力量，影片的配乐当然也是要朝很有力量的方式写作。它的和声大部分的时间都绕着 G、E minor 跟 C 这3个简单的和弦在走，就如同我们之前讨论摇滚音乐的时候说到的一样，想要有力量的话，你不可以用太复杂的和弦。编曲上，它是使用层层堆叠的安排，让力量越来越强。最一开始只有慢速的长音。14秒之后，加入固定的8分音符的弦乐断奏，我觉得会让人有一种稳定、有决心、很努力向上的感觉。在第28秒加上低沉的大鼓，如果你是用手机的话，你应该听不到了。36秒左右开始有类似太鼓的东西加入，但是一开始还很小声。之后这个太鼓会越来越大声，到第50秒的时候，太鼓从原本的1拍敲1下变成1拍敲2下。56秒的时候，高音旋律加入，而且第一次使用 E minor 和弦，所以整个突然变激情了。64秒敲了这下拔之后，太鼓转变成带有16分音符的，有时候还会打鼓边的更复杂的节奏。然后到这边能量就差不多到达最高点了，接下来就是维持现状，直到第88秒的时候用 G 和弦结束。整个音乐的进度安排我觉得很成功，造成了一个越来越有力量、越来越激情的感觉。制作、混音等等的事情也都做得很好。但是我觉得真正让这一部片看起来很爽的原因，并不是它的音乐设计，而是它的音效设计。首先要说，我对于音效设计其实也不是很内行，我曾经接过的音效设计的案子，只有2015年宫原燕的解密科技宝藏而已。但是我还是可以把几个我听到的地方跟你分享。我接下来要放几个地方，你要去注意听听看它的音效。首先是这个拍照的片段。你有听到闪灯下去的时候有一个超低频率的声音，之后还有一长串电流声吗？再听一次。
当然，如果你用手机内建喇叭的话是听不到的啦。但是听得到的人，你有没有觉得闪灯那个低频率下去的时候，你的心脏被震到了一下，就会有一种振奋的感觉？当然，真的相机的闪灯听起来是没有这么爽的。那个低频率，我猜想其实是大鼓的声音。当然，真正的相机更不会有后面那些电流声，这些声音都是做音效设计的人后来在电脑上面加上去的。接下来再听这个墨水泼到地上的片段，回音超大的，对不对？会让你有它很豪迈的大笔挥毫的感觉。而且你有没有听到它墨汁泼到地上之后，下一秒毛笔在地上移动的声音？听听看。真正的墨汁泼到地上，跟毛笔在地上移动会是这种声音吗？当然不是。我猜这个墨水声是一个回音开得很大的类似闪电的音效，后来的毛笔声应该是车子开过去的声音。最后再听一次。其他的还有像是这个丢棒球的片段，丢出去呼啸而过的声音也太帅了吧。当然这个也不是真的现场丢棒球的声音。再来听游泳的片段，你不觉得这个水流听起来很湍急吗？我猜应该是除了游泳、划水的音效之外，还更多加叠上了河流之类的声音。最后这个打棒球的片段，它也是先放了一个听起来很爽的呼啸而过的声音，然后挥出去之后还打一下拔，整个就是听起来超有气势的。我觉得这部影片的音效设计非常的成功，不但超有气势，音效的选择跟时间点都很合理，完全没有违和感，跟背景音乐也非常搭配，让这部广告很有台湾人的力量，让人很感动这样子。观察完了这部成功的广告，也体会到了音效设计的重要之后，最后我们就来个音效设计的练习，把学到的事情实际应用一下啦。于是我随手抓了我们家的电蚊拍跟8号球枕头，拍了这个小片段。这个是用我的 iPhone 拍的，你在影片里面听到的声音也是 iPhone 的内建麦克风录的。再听一次。很显然的，原本的声音太虚弱了，打到球的时候一点 feel 都没有，所以我们要换一个打到球的音效。譬如说，我们可以换成这个。你可以打开你电脑上剪接软体的音效资料库，或是 YouTube 上面的免费音效库，实验看看放各种声音的感觉。当然，以上2种音效都不行了。我们来真的认真思考一下，要怎么样才会让打到球的时候可以听起来很爽嘞？首先，可能是要先变成慢动作，所以我们要先有一个时间放慢的音效，像是这样子。然后挥拍之前，你要先集气嘛。我找了一个弦乐拉奇怪的音的片段当做集气的音效。然后就是挥拍本身的音效，我找了一个挥高尔夫球杆的音效。还有另外一个苹果 iMovie 里面内附的 whoosh 音效叠在一起，最后那个打到球的瞬间，我用的也是 iMovie 内附的网球发球音效，把这个网球发球音效的回音开超大，就变成这样子。那因为这个网球音效没有低音，所以我在下面叠上一个太鼓的声音，最后我再加上一点碎玻璃的声音，全部加在一起就可以变成这样子。跟原版的比较一下，重配音效的应该比较有力量吧。以上是今天的音效设计课程。如果是你的话，你会怎么配刚才这一段挥拍画面的音效嘞？我会在下面附上这段影片给你玩。如果你配了厉害的音效，欢迎传到 YouTube 上面跟大家分享哦。这个影片是由好和弦全部一起大包装提供给你，你现在只要用8块钱美金上的任何价格，就可以把好和弦的全部9个大包装一次带回家喽。里面除了有比 YouTube 画质还要好很多的原始影片档，还有可以存在手机里面一边打马里奥网球一边听的 MP3 版，总共有180集，将近23小时，档案大小26GB 的内容。另外还附赠好和弦的背景音乐档和独家的 8-bit remix 版本，以及所有好和弦大包装的图片，超划算的啊，对不对？想要以实际行动支持好和弦的粉丝们，赶快一起来买好和弦全部一起大包装吧！最后欢迎你到 nicechord.com 学习更多关于作曲、编曲还有电脑音乐的技巧。我是微微观众，谢谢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喽。